我们今天来改 Kia Ceed， 那这台车有一个通病，也是所有车主的困扰，就是它的碟盘容易吃钩，它的刹车皮粉尘很多，然后你就只能跟原厂买，你找不到替代品，很麻烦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推出了加大碟盘，那它有分17框、18框、19框可以用的。那目前这个车主是改19框，所以帮它升级的是345的轻量化双片式的加大盘。那个刹车皮的部分，我们换成 GF 等级的摩擦系数。那我们直接是把前面的卡钳系统的刹车皮都换成途尚 L 的，还有碟盘。所以未来你要找替代品，台湾就买得到，因为途尚 L 是国产车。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，后面的部分呢是340的一体式的加大碟盘。好，那一样换 GF 的刹车皮。那后面的刹车皮好买，因为它跟上一代的途尚3代是共用的。那如果你是开 Ceed， 你有这个困扰，粉尘很多啊，刹车异音啊，都可以找我处理。我是阮沙阿翔，拜拜。拜。